我们都昌县的这个是处在鄱阳湖的北部，地势非常的平坦啊，湿地的这个资源呢也是非常的丰富。我在都昌县从事鄱阳湖区的湿地候鸟保护工作已经12年了。因为在08年到2011年呢，我们在湖区巡逻的时候，发现了天网这个事情比较严重，这么好的候鸟被网住了，甚至会发生死亡。然后我就发动我们这个民间一些懂医的、爱鸟的，来建立这个民间保护组织。像我们今天在这里的一个都昌县候鸟救治医院，就是在2012年成立的。现在还是很健康的，很健康的。它就是像一只眼睛，对，像一只眼睛。吃东西比那个要吃得多，要吃得多。原来鄱阳湖上候鸟，我天天多嘛，天天有的进。现在鄱阳湖的冰山河很少啊。少了哈因为保护的好，少了你原来要轻松轻松多了啊，冷清了，就证明了鄱阳湖的保护好了。我几十年的呼吁，我觉得值得。了这份工作了，我形成了自己一种独特的爱。如果到了冬季我没看到候鸟，我是很难受的。